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珍珠。大家都知道，我们最近刚从横滨珠宝展回来，肯定是有很多的收获啦。马上就为大家一一介绍。首先介绍的这一条珍珠，它是 5.5-6， 这个尺寸是最适合我们日常搭配的一个尺寸。它是阿库亚的无调色珍珠，所以说它呈现出来的这个颜色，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细节。它呈现出来的颜色是非常温润的奶白色，珠光非常的强。我给大家上身试戴一下，这个珠子的大小是非常常用的一个大小，属于我们上班休闲佩戴非常合适的尺寸。其实选购珍珠的时候，我们尤其要看的东西是什么，就是它的珠光。把珍珠放在一起比一比，感受一下它的珠光，你就知道它是不是一条很好的珍珠。就像买彩色宝石，我们最注重的也是颜色一样的，买珍珠我们最应该看的也是它的光泽度。巴洛克珍珠是不规则的，所以说我们看到它的每一颗都有一点不一样，这也是它的魅力所在，非常的独特随意，每一颗的炫彩也是非常强烈的。巴洛克的炫彩珠层都是非常优秀的，它在搭配的时候也能够营造出一种随意感、松弛感。这条巴洛克它的尺寸比较大，是 8.5-9， 大尺寸的大家可以感受一下，它是比较有存在感，它跟毛衣衬衣搭配的时候也会让人一眼就看到，就是一个不可忽视的穿搭元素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条，它是巴洛克的银蓝，是带着微微的蓝调，整体给人的感觉是非常知性的，然后光也特别的强，不管是在灯光下还是在阴影里面，能够看到它高级的光感。巴洛克的魅力所在就在于每一条它的颜色其实还是有细微的区别的，这两条是一个批次，但是我们能够看到它颜色的区别还是非常明显的，对吧？接下来我再给大家展示一下单颗的珍珠，因为它更加简约一些，所以说也是大家日常佩戴比较多的一个。它上面都是用的钻石，下面是一粒澳白，尺寸是9-11，因为这是一颗近圆的澳白，非常的优雅的设计，上身佩戴也是非常好看的。它的上身是非常修饰脸型的，大家可以注意到它的线条感是很强的，所以说能够让我们的脸部显得瘦长一些，特别适合像我这样的圆脸型人，是不是？澳白的珠光是像丝绸一般的白色，它的皮光是非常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皮光是非常细腻的，光泽感非常的柔和又美。这对是我们搭配项链做的耳环，它的线条感是做的非常优雅的，就像波浪一样，非常的漂亮的一对，也很修饰脸型，就显得非常的灵动。这一条珍珠它是梨形，像一颗明亮的灯泡一样的，所以说我们也叫它小灯泡。它的炫彩非常的强烈，这种炫彩比较强的珍珠让人百看不厌，因为它有非常强的欣赏性。它的半彩仔细欣赏你会发现有很多的颜色色调在里面，上身试戴一下就非常的简约，很适合我们上班的时候简单的佩戴，看上去也很气质。这个点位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点位大小上身的感觉比较精致，珠光很强，也能凸显它的好品质。我们还设计了这样的巴洛克，它是 18K 金，搭配衣服非常方便，它可以做毛衣链，也可以做项链，都非常的合适。它是澳白的巴洛克，我们平时还可以搭配这样的耳钉，非常强的阿库亚的耳钉，它的尺寸是8-8.5，上身比一下。这个
尺寸是非常适合日常通勤佩戴的，不会很夸张。如果喜欢夸张一点，可以选择巴洛克的银蓝，它是异形的，但很光润，珠光很好，淡淡的蓝色，半彩是紫色、红色、蓝色的半彩，颜色非常的丰富，射耳朵也非常有存在感，还能提亮皮肤的颜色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是不是感觉特别的随意法式。如果想要隆重一点，还可以佩戴这样的珍珠耳钉，它四周是用的钻石做点缀，营造出奢华的感觉。这种耳钉上耳以后，它会存在感更强，也会非常的闪。我们很多客户喜欢全身搭配统一，如果你佩戴珍珠的场合需要隆重一些，那么也可以全身做一个整体的搭配，还可以戴上这样的珍珠戒指。这枚珍珠戒指是9-10的澳白，它的珠光非常的细腻，跟项链是一个批次的，18K 金，钻石点缀。戒指臂做的也是非常简约，既不会刮衣服，也不会刮手，符合珍珠温润的气质。上手给大家试戴一下，是不是简简单单的就很好看呢？如果想要豪气一点，可以选择这样更大一些的珍珠，珠子本身就比较大，它是13-12的珍珠，炫彩强烈，上手存在感十足，再加上四周围满了钻石，质感满满，尽显奢华，还衬得皮肤非常的白嫩哦，是一枚很有气质感的戒指。还有这种日常非常好戴的珍珠耳扣，因为大家有的时候会觉得耳钉容易丢失，所以说我们专门设计了这种耳扣，非常的方便，也不容易丢。这是8-9，整体价格4000+，它是7-8的尺寸，是粉色调，光非常的漂亮，整体瑕疵也很少，因为它整体的质量非常的好，所以说我们能够从珍珠上看到我们的倒影，这也是看珍珠光感的一个方法。大家可以看一下上身的感觉，它的存在感呢就比5-6要更大一些，上身也会显得更正式一点。我们还设计了这样复古的珍珠戒指，18K 金，左右都是钻石。为了让佩戴舒适一些，我们还在内部做了小设计，这样子你戴手上的时候它会非常的舒服。大家看一下上手效果也是非常非常好的，是不是珍珠戒指上手就是真的显得特别的温柔。好了，今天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的记得点赞收藏关注哦，拜拜。